我们今天协事活动是由义代医院安排，那请到儿童医学部的林廷义医师，林廷义主治医师来为我们做演讲。那今天的主题是讲那个肠胃道，儿童肠胃道的那个感染。林医师在2天前有跟我们上过课，大概105年的实验，那时候是介绍麻疹，德国麻疹，还有那个治卡。那他是高一毕业的，那在高中受过完整的骨科训练，那主要是在儿童感染科。那今天我们很高兴又在听到他的演讲，那大家现在热烈欢迎我们林医师的演讲。谢谢李市长。那各位前辈医师大家好，晚安。那我们今天呢主要是要介绍一些常见的传染道疾病，还有一些它的相关的防治。那我们今天主要的 outline 主要是介绍一些常见的病毒跟细菌，还有一些法定的传染病。那小弟我就是跟大家分享一下，不要跟大家讲，分享一下我们这几年看到的一些疾病啊，还有一些临床的经验这样。那肠胃道传染病哦，很多都是属于法定传染病的，必须要在24小时通报。你看我们这边列出来的哦，几乎都是第二类的法定传染病，所以一遇到就是24小时通报嘛，如果没有通报，就要回过头来找你麻烦这样。不过还好哦，这些大部分的细菌性的疾病哦，都是在一些都是要实验室诊断才能够确定。那确定以后，就在24小时之内通报，这些都是很 definite 的。所以其实我们主要是要怀疑的话哦，有时候要赶快去做实验室的检查，那才是我们这个重点。所以我们要知道，哪些症状要考虑是不是法定传染病。那其实我们这边列出来的，譬如说像霍乱啊、伤寒啊、杆菌性痢疾，这杆菌性痢疾就是我们在讲的那个 Shigella、Shigellosis。这些还有阿米巴性痢疾，这些其实都是有 travel history， 就是有一些旅游史啊，譬如说去东南亚啊，或者是外国来的移工啊这一类的，还有这个 OE57 的那个 E-coli， 这些全部都是跟旅游史有相关性，所以这些呢其实大部分都是跟旅游史相关性或者是地缘性相关性的。那我们台湾比较常见的反而是这些比较病毒性的，譬如说诺罗啦、原状啊，这些就不用做通报。那另外我们今天就是另外附加一个议题，就是肠病毒的议题。其实肠病毒它其实也算是肠胃道的传染病，它不是以肠胃道的症状表现，不过我们后面还是会稍微提一下肠病毒这个东西。所以我们刚刚有提到过说，我们其实肠胃炎最主要还是分细菌性的跟病毒性的。那这细菌性跟病毒性的肠胃炎到底有什么差别？其实主要第一个就是环境啊。细菌性呢比较容易出现在环境比较差的国家。那台湾我们都知道，它已经算是一个环境比较有改善的国家，已经不是所谓的开发中国家了。所以基本上在台湾细菌性的肠胃炎慢慢的一年一年比一年少这样。各位前辈应该都有这个，应该有一些经验啊。那早期的时候，台湾其实真的很多细菌性的肠胃炎。那现在的台湾细菌性肠胃炎还是有，还是已经比以前少。那现在台湾主要还是病毒性的肠胃炎为主，因为不管病毒性跟细菌最大差别就是，病毒性的在开发中和已开发国家它的发生率是相似的，因为它的主要的 host 都还是人，病毒性的唯一 host 是人，但是细菌性的很多都是人畜共通疾病，所以在开发中国家人畜混杂的情形比较多，所以在开发中国家比较容易有细菌性的肠胃炎。再来呢，这两个差异性就是致病的病毒量哪一个比较容易高致病主要是病毒性的，它只要很少很少量的病毒通常10到100个病毒吃下去就会中奖。那细菌性的人就分高中低，有一些人要吃很多，譬如说要吃超过10的5次方颗细菌才会中奖。那譬如说像 E-coli 啊，或者是沙门氏菌、Salmonella 这种细菌，那也有吃很少就会中奖的细菌，就是 Shigella， 所以我们要通报的Shigella 这个就是传染性很高的，因为它只要吃一点点滋合噬菌，它就会传染给下一个人。那再来，两者的季节还是有差异性的，病毒性的主要是冬天为主，那细菌性的主要是夏天为主。那潜伏期一般来讲都是在1到1个礼拜以内啊。
然后宿主我刚刚讲过，病毒的主要是人啊，细菌性的呢，不同的细菌有不同的宿主，有很多细菌都是属于人畜共通的。那症状呢？症状来讲有什么差别啊？其实哦，在发烧，大部分的肠胃炎都会有一些发烧啦、呕吐啦、腹泻啊这些症状。那细菌性跟病毒性呢，其实他们都会有发烧的状况，但是在病毒性呢，发烧可能会少见一点点。那再来就是呕吐的部分哦，病毒性可能会稍微比细菌性明显一点这样。那最主要的差别，其实我们今天强调就是，细菌性的比较容易有血病，这大家应该都知道，就不用太多提。其实这两个最有统计上学的差异的就是这个血便，其他的其实都不见得会有统计学上的差异，但是主要就是血便具有统计学上的差异，所以看到血便呢，大部分都会偏向是细菌性的感染这样。那诊断来讲病毒性的还要做一些 ELISA 啊，或者一些快筛的部分。那细菌性的我们就是做 culture 就可以了，那一般来讲，病毒跟细菌的治疗是会有一些差异的，大部分呢都是症状治疗，支持疗法就可以就会好了。那有一些细菌呢，特定的细菌必须要用抗生素。好，那肠胃道它是怎么样传染的？大家都知道是粪口传染的，所以基本上就是污染的，被细菌污染的环境就是大便里面的细菌呢跑到环境里面去造成污染，譬如说污染到水啦，或者污染到食物啦，或者是这个人直接没有洗手啦那经口传染之后再过肠胃道之后，它又在 GI tract 这边繁衍。那这些细菌跟病毒都有一个特色，就是它们都能够通过胃酸的考验。这些细菌跟病毒都能够通过胃酸的考验，所以它们不会被胃酸吃掉或者是消化掉。OK， 所以我们先来讲一下这两个常见的病毒型的肠胃炎。那第一个我们就要讲轮状病毒。轮状病毒呢是在五岁以下的小朋友急性肠胃炎里面发生率最高的、最重要的一个原因约莫占缩小的肠胃炎的5%到10%，还有腹泻住院儿童呢10%到50%都有报道过。爆发季节是冬季跟春季不过在高雄南台湾有一个特色，就是高雄几乎没有什么冬季的差别，所以在高雄譬如说这种爆发在秋冬季的病毒，譬如说呼吸道融合病毒啦、轮状病毒，其实都没有很明显的季节差异。可以发现说，其实在高雄的轮状病毒是一年四季都有，那再来就是轮状病毒它是高传染性的，你只要吃下100个到1000个颗粒病毒就可以感染。那我们给大家一个概念说，那到底一坨粪便没有多少病毒？我们统计起来一克就是一小粒米的粪便里面就有大于12次方之病毒，所以也就是说，你只要插到一点点大便里面，就会有超过100到1000个病毒。也就是说，也许就是这个家长他去清理这个得到轮状病毒的小朋友的粪便，那他清理完以后，也许他没有好好的洗手，洗不干净，其实手上还是会有带有这个病毒的。那如果这个时候又再去接触到另外一个小朋友，那这个小朋友又不小心又再吃下去的话，那就会造成家里面的群聚感染。所以常常可以看到说，轮状病毒是家里面第一个小朋友感染，第二个小朋友跟着又感染这样。啊，家长常常跟我说，我们都有做隔离啊，为什么会感染？其实是。很有可能是环境里面有少量的颗粒被这个小朋友吃下去，这个是有可能的。好，那所以说我们教科书里面都讲说，轮状病毒的分类我们有分 serogroup， serogroup 可能就分为7个 serogroup A 到 G 那一般来讲呢 ，A、B、C 是可以感染到人类的 serogroup， 那其中是 A group A 它是最主要的致病的那个那一群。那 serotype 呢是拿来形容 serogroup A。专门来形容 serogroup A， 那它是定义在它的两个 protein 一个是 VP4， 一个是 VP7， 这两个 protein 上面做定型。那我们最主要是看 VP7 上面的定型，把它分成 G serotype 这样子跟 G1234 这样子。好，那这个就是我们的那个轮状病毒感染的那个年纪。这一篇是2005年我们疾管局跟好几个医学中心合作一起做出来的轮状病毒的那个感染那它其实是收集很多肠胃炎的小朋友来做统计。那这个是它的年龄的分布图那黄色的呢大概蓝色的是轮状病毒黄色是其他肠胃炎可以发现说其实轮状病毒大概都占差不多一半左右在小朋友。那年纪上哪一个小朋友分布最多通常是在1岁到2岁中间得到轮状病毒最多，那再来是大概半岁到1岁也是第二个高的族群，也
就是在一岁两岁的小朋友，他是最容易得到轮状病毒的。那再来这个是同一篇 journal， 同一篇 paper 里面，然后他探讨到，时间它跟那个季节发生的病例，可以发现说，其实全台湾全从年初，这个是夏天，夏天呢，在这边是冬天，其实好像没有什么太明显的差异，一整年都会有 HIV 的 case， 啊，也没有说特别哪一个区域比较，哪一个时间比较少，这边反而看起来冬天还少一点点，轮状病毒还少一点点。好，所以我们刚刚讲轮状病毒主要是粪口传染，因为它只有在感染人，所以它只会人与人互相传染。那再来就是轮状病毒，它污染的环境，这个轮状病毒可以存活多久？如果环境适合，譬如说潮湿啊，温度也适合，它可以甚至可以存活好几周到好几个月哦。所以我们常常讲说，我们环境诊所的清消很重要，就是有可能前一个病人在那边吐了一口，那里面就有轮状病毒或者是诺罗病毒。那如果这个地方没有擦干净，下一个人又来做，又去摸那个手把还是什么的，那就有可能会造成群病发。原本呢，是来看个感冒，结果变成肠胃炎，这是有可能发生的。因为轮状病毒跟诺罗病毒都可以在环境中存活数天到数周不等这样，所以可以发现说，其实有时候可以看到轮状病毒的 outbreak。那我们知道轮状病毒它有一个 vaccine， 我们有目前市面上有两种 vaccine 可以用，抱歉那个格式跑掉。那所以我们现在是有四价的 Rotatec 跟一价的那个 Rotarix， 那两者他们做起来的 general， 当然这家是说它做效果比较好，这家就是说它做的比较好。啊，我们有去做两者的比较，是效果是差不多。尽管这个是一价的，但是它有 cross protection 的效果，所以这两者效果是差不多，所以就看各位医师喜好，看怎么推哈。那当年这个1999年推出的惠氏的轮状病毒疫苗，各位前辈应该有印象啊，这个就是因为。这个疫苗自己在做临床试验的时候发现说，做完以后肠套体突然间增加，有显著的增加的差异，所以他们惠氏公司就自己把这支疫苗给下架。那刚好因为吃的那个年纪也是在接近肠套体泡发的年纪，所以吃了这个疫苗要发现说，比较容易造成肠套体，所以这个整个就血本无归啊。所以接下来就是另外两家公司推出来的轮状病毒疫苗。啊，再来讲一个另外一个跟我们。比较切身相关的就是诺罗病毒，诺罗病毒就不只有在小朋友常见哦，诺罗病毒其实在大人跟小孩都非常常见，这我们大概是认定上来讲，应该是全台湾造成急性肠胃炎最多的一个病源哦。看看诺罗病毒发威，英国一个患者就可以破百万，那只要有一个病患上一个游轮，然后又没有做好感控哦，整个游轮的人都会中奖。那诺罗病毒会躲在哪里？其实它跟轮状病毒很像，一样是人传人的疾病。那诺罗病毒，它甚至还可以污染到海鲜，它可能是处理这些海鲜的人，有生病，然后沾到海鲜上面；处理冰块的人有生病，沾到冰块上面。这不是人畜共通疾病，这是只有在传人跟人之间互相传，所以一定都是人去污染到这些东西。那再来就是台湾3年前的一个新闻，就是武林南农场也有一个集体的。开始说，食物中毒哦，那后来发现说，连续3天，超过200个人都得到一个上吐下泻的一个症状。后来调查，确实还是诺罗病毒感染。那这个农场为什么会造成群聚哦？后来调查是在餐厅啊，在餐厅的地方，也许有人就是在那边不舒服吐了，或者是去处理到沾到食物还是什么之类的。那所以再去用餐的人，就是在环境就有接触到诺罗病毒，这样就造成一个很大的 outbreak。那它是属于人类杯状病毒的其中一员哦。那主要强调就是它感染剂量比轮状病毒更低啊，它只要10到100颗病毒可以就可以传染到一个人哦，就会就算是成人也是很容易被传染。那我们有强调说，这个病毒它在室温的饮水或食物中可以存活好几天呐哦。所以说，那武林农场那边后来怎么做哦？他们其实第一天他们就有做一个感染的控制，他们跟媒体说，我们这个餐厅都有做酒精的消毒，哇，中奖，酒精消毒很有效，所以他们第一天虽然有做整个餐厅的酒精去擦拭，但是其实酒精对这一类没有外套膜的那个病毒，它其实是完全没有消毒效果。所以，其实我们今天讲的，不管是轮状病毒啦、诺罗病毒啊，还有肠病毒，这种能够过胃酸的他们通常都没有外套膜，所以通常对那个酒精的消毒效果是几乎是完全没有什么效果。所以我们才会强调说，我们要用消毒水去消毒。
或者是去湿洗手来预防。那所以那个古林工厂那边就是因为用酒精去消毒，所以第二天、第三天还是陆陆续续都有人去吃饭，那还是有新的个案在传染。后来是整个餐厅把它 shut down， 然后就是让房客就是出，然后不要再进住新的房客，最后整件事才落幕这样。所以诺罗病毒呢，我们也是要用漂白水去做消毒。那诺罗病毒感染症状哦，主要是呕吐啊，主要是呕吐，所以大家应该都知道哦，得到诺罗病毒哎，就是会吐得很厉害，大概都只有吐一天，一天就好了，所以这次去看诊所打一支，没让回家以后就好，大概半天以后吐就好，所以症状大概只有两天，所以这个基本上是潜伏期短，然后来得快，去得也快，所以一般来讲潜伏期一到两天，然后可传染期呢就是到腹泻结束后48小时，这个很重要，等一下要讲。为什么要腹泻之后48小时？因为如果你诊所或者是你工作的地方有人得到诺罗病很像的症状的话，要隔离多久？也就是隔离到腹泻停止，就是没有症状48小时以后，也就不会有传染。那其他的症状包括是上吐下泻啊，通常会拉肚子，但是不会拉得太厉害，那症状也是很快就会缓解，大概一两天就会好。好，所以这个是一个诺罗病毒跟轮状病毒比较表。年龄的话，诺罗病毒是所有人都是可感受的，包括成人。那轮状病毒是5岁以下小朋友最常见。那流行期这两个都是在冬季跟春季哦，因为这个气温比较适合他们。但是在高雄，我们要再强调，在高雄没有四季差别，一样都是四季都会有的。那传染途径就是粪口传染。症状的话，诺罗比较容易吐，有一些会有腹泻。那轮状病毒主要是以腹泻为主这样。那我们这两者的治疗其实都一样啊，就是症状治疗，吐的就给他止吐啦，然后如果缺水的啊，或者脱水的，就是给他用电解水补充啊，甚至太严重就是要到医院去打点滴的。那我们要怎么样去做预防啊？第一个就是要洗手。我们要强调说酒精的预防效果很差，所以必须要用能够清掉，就是跟肠病毒同等级的消毒方式啊，包括说用漂白水啦，或者是用肥皂去做湿洗手。再来就是流行期间哦，尽量避免去吃生菜沙拉或者是生食，因为这种生食处理过的东西，你不知道处理它的人有没有生病，所以避免生食。再来就是居家的话，用漂白水去做消毒，这样。那我们呢，如果是诺罗病毒的话，一般来讲就是症状解除2天以后才可以恢复去上班，2天，还不会再造成那个工作环境有一个 outbreak 的状况。那小朋友也是一样哦，小朋友什么时候回去学校上学，最好是没有症状以后2天再回去学校上学。那这就是疾管署做的一个海报，告诉我们，诺罗病毒就是吐得很厉害啊，轮状病毒就是拉得很厉害。这刚刚我们讲过了，就是要做好洗手，然后疑似感染的话，如果是在我们医院的部分，我们就是通常都是要集中照顾，限制访客这样子。那漂白水呢，环境跟地面就是用普通的1000 ppm， 稍微高一点1000 ppm。那如果是血体液的污染的话，我们要更高浓度5000 ppm 来做消毒这样子。那接下来讲一个比较少见的，就比较讲快一点，阿米巴心痢疾，这个在以前台湾是很多的，但是现在已经几乎都没有了，只有在东南亚过来的移工比较多。那它的致病源呢，它就是一个寄生虫，痢疾阿米巴，单细胞一个寄生虫。那主要它的传染是靠它的囊体，那囊体就是它在我们体内完成一个生命周期之后，我们它会排出囊体到环境去，污染到水或者是污染到其他的地方。那囊体呢，它能够耐恶劣环境，所以它可以存活非常久，存活到30天，那不耐热。但是它所以它只要温度过高就可以把囊体杀死。那它进到体内之后就会变成一个活动体，那活动体呢在人体外很快死亡，那其实吞入也会胃酸杀死回去的，但是它是在吞入之后呢到我们小肠的时候才会变成活动体的。所以这就是一个阿米巴的生活史。那就是首先就是那个囊体呢，在体内形成囊体之后排到外面，然后那污染到饮水或者是污染到其他的部位之后呢，再被人吃进去。那这个囊体呢，通过胃酸之后，跑到小肠的地方，它就会变成活动体。那活动体呢，它最喜欢跑到肝脏或者是其他的一些组织，那完成它的生命周期这样。所以常常我们遇到说，肝脓疡要考虑阿米巴心痢疾，那就是这个原因，因为阿米巴的活动体很喜欢跑到肝脏去，造成一个脓疡的状况。那主要还是藉由粪口传染，主要是吃到粪便污染的囊体的饮用水，
那再来就是口对肛门的接触行为，这个在我们今年在北部有去年开始在北部有一个小的群聚感染，就是属于是口对肛门的接触行为造成的。那通常是在艾滋病的群聚里面，他们是男男同性恋，他们有一些口对肛门的接触行为，那他们就造成了一个阿米巴性痢疾的 outbreak。那这个现在我们定义为它有可能，这个也算是一个广义性的性传染。在从去年开始，那这个阿米巴性痢疾是因为口对肛门接触行为造成的。那另外一个在北部有一个造成一个小 outbreak， 也是A 型肝炎，它也是口对肛门接触行为造成的一个小 outbreak。那同样也都是在得到 HIV 的一些男男同性恋里面，这个圈子里面在做流行这样。好，那它的可传染期呢，基本上就是在慢性期、恢复期还有没有症状的带虫者，都会间接性的排这个囊体出来。那我们要吃到多少才会被感染？我们要吃超过大约超过1000个囊体才会被感染这样。所以一般来讲，在世界分布都是在热带、亚热带国家、开发中国家感染是比较普遍的。那台湾的一些高危险情况，就是刚刚讲过的，就是男男间性行为者免疫力能力低下的，所以 HIV 又男男间性又同性恋的就而且没有安全性行为的，就很容易会互相传染。那再来就是去流行地区旅游的，那或者是外籍的移工，所以我们外籍移工他来台湾要做体检的时候，通常都会做一个阿米巴的那个筛检这样。那阿米巴得到阿米巴痢疾会有什么症状吗？其实症状可以从很轻微到很严重都有，轻微就是可能只有身体一些不舒服啊，肚子不舒服而已。那严重的话就是甚至会粪便、带血、黏液啊，或者是会有发烧啊、恶心、呕吐这些症状。那检验的主要我们就是去检验到，粪便直接看到囊体或者是活动体，这个比较少发现。或者是呢，我们去做肝脏啊，或者其他肠外的组织切片，发现说有活动体。那我们最常诊断的还是靠电脑断层诊断肝囊炎，然后去抽血清，抽血清去看到它的那个血清抗体是阳性这样。那它属于第二类法定传染病，我们必须要在24小时之内通报。那治疗原则其实我们只要一有发现，因为我们刚刚提到说这个阿米巴感染，不管是在没有症状的还是轻微症状的，它还是会不断的排出那个囊体去感染到其他人，所以不管它有没有症状，有感染到就一定要治疗。但是我们就是一定要确定它有被感染才去做治疗这样。好，所以你只是疑似，实验室报告都还没有确定之前，千万不要治疗这样。好，也不要做预防性这样。那怎么样去做预防其实这个就跟刚刚那个所有的肠胃道的预防大概都差不多。维持清洁，然后吃的东西要注意不要生食。那这边其实台湾都做到了，就是用封闭式的抽水马桶啊，不要去粪坑啊，那公用水源要妥善消毒啊，避免粪便的污染。这些都是在第三世界国家几乎都做不太到的事情，就是基础建设不够。那在台湾基本上不太会有这些问题这样。台湾要注意的就是避免去吃生菜，那还有在男男同性恋之间要做好安全性行为的宣导这样。那这个我们就不用讲太多了。那再来是讲伤寒好，那讲伤寒的时候就要讲一个小故事。其实这个以前大家在上学校的时候都会稍微提到这个玛丽小姐那玛丽小姐她是一个职业厨师以前在19世纪的时候，他们那些厨师是叫厨工就是在那个在人家家里面帮佣这样。那所以她一开始就是感染到这个伤寒，所以她在这7年之间，1901到1907年之间，他被7个家庭雇佣，结果都纷纷感染到那个家庭里面做的，那里面都得到伤寒这样。于是呢，当局就发现说，他好像是有一个怪病这样子，就把他叫做伤寒，就把他隔离在一个小岛，先隔离了2年。他想说，隔离2年应该好了，就把他放出来。结果又回到，又造成了医院的15个人感染，就再次被卫生单位发生，然后又再次被感染隔离，一直到他死。也就是说，他这一辈子。大概有半辈子都在隔离的状况，那个时候还没有发明抗生素，因为那个时候才刚要发明抗生素，抗生素是1919年发明，1911年发明，所以那时候才刚萃取出来，所以那个时候还没有得到抗生素治疗，所以以前遇到伤寒怎么办？就是隔离。那现在我们知道它的病因了，我们只要治疗，它就会好。那伤寒呢，跟副伤寒是包在一起讲，伤寒是怎么样？Enterica 胎底那副伤寒呢是它胎底的一量，那它的致病菌量就要非常多就是吃进去的细菌量要非常多，10万至100万只细菌才会那个被传染这样。基本上呢就是吃进去，被
患者或者是带菌者的粪便或者是尿液所污染的食物饮水的传染，或者是两者互相密切生活。再来就是苍蝇，苍蝇是另外一个很重要的传播的带源。那一般来讲，伤寒的潜伏期大概是将近2个礼拜，然后伤寒大概1个礼拜左右。那可传染期的话呢，大概就是一般来讲是感染后1周到恢复期，但是有1%到5%可能会变成长期的带源，就像伤寒玛丽这样。尤其是他胆道有疾病，譬如说他有胆结石或者是有慢性胆囊炎哦，这种就会让这些细菌躲在这个肝胆系统里面。尤其是中年妇女变成慢性带源者最为常见哦，所以伤寒玛丽就是这样子。那它的症状哦，又跟急性肠炎又更难区分哦。它的症状基本上就是只有specific 嘛，就是只有发烧而已哦。那会有 related bradycardia 嘛，刚才科最喜欢讲 related bradycardia， 就是烧起来的时候心跳反而是降低的，正常来讲烧起来心跳更高，所以烧起来心跳降低，然后又没有其他明显症状，我们都会考虑会不会是这种伤寒的感染，或是不伤寒的感染，所以它反而不太会有拉肚子、绝血便的状况。那通常呢，会有一些持续发烧啊，或者一些非特异性的症状哦，譬如说身体长一些红疹啊，哦，有些人会腹泻，有些人会便秘，有些人会有淋巴结发炎，那有些甚至症状都很轻微。所以我们要怎么样怀疑哦？基本上台湾的伤寒已经很少，伤寒不伤已经很少，所以都是从国外回来的病患，我们才会去怀疑。那所以刚怀疑的时候，我们就去做血液培养啊，粪便培养，如果有长出这两者的话，就要做通报这样。那这个呢，是我们WHO 统计的伤寒胎病的那个在世界上流行的那个prevalence 的盛行率哈，那绿色的呢是算是中等程度哈，那这个灰色的算是高度流行。我们可以发现说，在台湾大概是中，它还是把台湾列在中等，其他几乎已经没有，台湾应该是白色，不知道为什么要列成这个绿色。那台湾其他的东南亚国家哈，印尼啊、越南啊、菲律宾啊，全部都是高的，所以这有去东南亚，那回来的话又有这些症状，那就要小心会不会是伤寒或伤寒这样。好，所以就是哈，你如果你真的是要去这些国家，那就是要好好的做好洗手啦，然后不要去喝生水，这些国家有可能水都是遭受到污染。那再来就是吃的东西要注意哦，就是要煮熟的才吃，尤其是去这些国家的时候，尽量不要吃到生熟食有混杂的东西。那有苍蝇太多的地方也是要小心哦，因为苍蝇它也是一种带病源这样。OK， 所以说，如果我们要去东南亚观光的话，怎么办呢？一般如果是观光啊，去那种观光区或是短期商务的旅客，感染和伤寒的风险很低啊，所以基本上你只要注意饮食就好，因为不太可能会去到说他们伤寒高度流行的那种乡村的地方。但是如果你知道去不是非观光区的，或者是偏僻卫生条件较差的一些都市村落的，譬如说探亲啊，或者是去做志工啊，或者是去做医疗志工的，那感染风险就会高哦。那这个时候就可以评估说要不要去接种伤寒的疫苗。伤寒它是有疫苗，如果当你要去疫区，譬如说东南亚，要做义诊的时候，这时候就可以先打伤寒疫苗，两周前施打。好，那来讲一个台湾最常见的，就是被伤寒的沙门杆菌，这个我们大家应该常常遇到，被伤寒的沙门杆菌。那我们知道被伤寒的沙门杆菌大概分成这四个哦，在台湾是最常见的，尤其是 B 跟 D 哦 ，Zero Group B 跟 D 是最常见的。好，那非伤寒的沙门氏菌，我们就是常跟病人讲说，你起绝血便，然后肚子痛，然后发高烧，那就是有可能是非伤，就是沙门氏菌感染，就这样跟讲，因为我们台湾几乎没有伤寒，所以说直接跟人讲是沙门氏菌。好，那它的那个潜伏期大概是1个礼拜左右，它主要是大便里面有血丝，甚至少部分人会变成 Toxic Megacolon。那统计学上来讲做出来，这个造成 bacteremia 的 frequency 大概从5%到45%都有报道过。那肠子破掉，最怕的肠子破掉1%这样。那它是怎么样传染的？其实这个沙门杆菌它在我们跟人相关的一些动物里面都有含，比如说猪或者是一些禽鸟类的鸡啊、鸭啦、鹅啦都有可能在他们的生殖泌尿道都会带沙门氏菌。所以呢，如果我们人间接或者直接接触到这些动物污染到的环境啊，或者是食物，那就可能得到沙门氏菌的感染。好，所以这个是这个月的新闻，
是受的一旦一整夜猪有沙门氏杆菌，所以